那我们要来了解说，现在赖清德呢，他将要代表了民进党参选2024总统大位。不过他面临的问题还有很多，好比像是党内的派系整合嘛，国内的民生基金问题，我们刚刚讲到电价问题、涨价问题、民生用品的问题，还有两岸政策的挑战。现在呢，他马上启动了空战部队，要打认知作战，这是他目前的动作。那就您认为哦，赖清德现在要选总统的这个隐忧还会有什么？赖清德要打什么空战啊、认知作战啊，民进党这些网军跟民进党整个党政军在配合炒作，他们要绑住他们的既得利益，还有他们整个共犯结构不能破啊。如果说民进党无法继续掌政的话，过去很多东西会被翻出来，民进党的大秘宝太多了，各部会全台湾大秘宝太多了，所以他不能见光死。所以他无论如何一定要靠着这个台独金孙、假台独金孙赖清德来掌握民进党的中央的核心权力，这个是毋庸置疑的事情。可是赖清德会面临的最大挑战是什么？刚才我们郑凯也提到了，就是说包括你说涨电价，涨完电价之后所有的物价要再调一波，我相信大家最近这一阵子已经很明显的感受出来，食衣住行全部都在涨，往年是在过完年之后二月之后物价会往下 down 包括肉品、蛋类还有所有批发食材会往下走一波然后也会有很多出清，各种产品都要出清，所以它物价会往下 down 一波。但今年从过年前一路涨，涨到现在都还在涨，光一个缺蛋，光一个缺肉，民进党就可以纵容跟让这些商人去囤积获利，纵容这种物价飙涨的状况走到今天，大家已经苦不堪言，怨声载道。赖清德要面对的绝对是全面的基层民意的反扑，尤其在中低阶层，我们的收入不变的状况之下，所有光这两三年来从俄乌战争之前，其实物价这波动就已经很明显。那已经进行了一年多的这个俄乌战争，让全世界的物价直飙，台湾当然不可能避免啊。所以说，我们的物价还在往上走，而政府让以前台湾我们的基本国策我们的五权宪法基本国策，其实必须要有国家的力量来让大家免于恐惧跟免于匮乏。可是今天蔡英文他们的主政完全就是在捞的结果就是老百姓不可能受利，而全面在受害啊！今天赖清德不管说他们有什么空军打什么认知作战，我们都对民进党的空军充满信心。这几年我们都知道蔡英文民进党玩认知作战、玩指鹿为马有多强，玩到极致了。但是这个东西其实在我看来是赖清德的隐忧之一。因为大家已经被玩到不但冷感而且甚至反感。你赖清德今天你副总统兼党魁，你又不是真的能够以党领政的人，而且让你以党领政也没有，你当过行政院长事实证明也没干过什么好事。那所以说赖清德他们在玩网络操作，在玩认知作战，在玩指鹿为马，在玩硬凹到底的这一套，其实他现在的反作用力会很大。因为过去这几年蔡英文开的空头支票或是跳票的，甚至背道而驰让老百姓觉得受骗上当的太多了，不胜枚举啊。赖清德玩这一套，他一定不会占到什么好便宜，反而会有很多的反感。其次，赖清德在党内各派系的平衡状态之间，因为他代表的是新潮流啊，他就是新潮流那一套硬干，跟新潮流那一套整个夹走整碗国用啊旁体的那种新潮流代表人物啊。其他的派系这几年靠着蔡英文这个皆大欢喜的分大家有一套这个依附蔡英文存在的条件已经养成在那里了。但是今天大家可能，我跟大家介绍一下新潮流在民进党里面的角色。新潮流在民进党里面的角色所有人都知道，他们就是一个类似民进党里面的共产党团派的一个存在，他们非常讲究纪律，他们讲究检讨与自我检讨，就像以前共产党在搞
斗争、搞自我批判的那一套，以前从以前新潮流的存在到现在，都是这副德行。而且新潮流他们讲求纪律跟团结，当然也讲求分赃。所以民进党里面，你去看所有新潮流执政过的县市，从屏东、高雄、台南，一路到之前郑文灿的桃园，你去看，只要是民进党执政过的县市，它都会充满新潮流首长的县市，它都充满了很多奇奇怪怪的各种弊案，而且他们对搞土地啊，跟搞这种什么开发，还有什么大建设之中，都是非常有概念的啊。大家最近会讨论的就是说，哎，赖清德当市长任内的用的那些官，现在有多少的什么桃色风波，跟什么地产商，又跟奇奇怪怪的行业怎么勾结、怎么勾搭的那些状况，慢慢浮现出来。好，这就是很多人在警告赖清德，不要以为你拿到入场券，你就是真正的这个大家万众一心会支持的人。重要的是赖清德要怎么去延续蔡英文这几年下来的分赃，跟让民进党里面各派系都吃得饱的那个状况。我觉得新潮流的斗性跟其他派系的不相容，会是赖清德很大的一个隐忧了。他们的内斗，赖清德是罩不住的。海皇鲍鱼干贝 XO 酱里面有严选新鲜的顶级海鲜跟秘制的独家配方，还有富含胶原蛋白，还有黏多糖、低脂肪的高蛋白，肉质鲜嫩， EPA 跟 DHA 的含量更是丰富。现在购买还有优惠哦，输入我的优惠代码 CTI74 享有折扣哦。